因为接下来要登场的是曹佑宁。好，开始。好，我们加油。曹佑宁，加油！加油！后面的主管选手啊，加油！曹佑宁，60，票房的破1亿哦。60，破票房60，四大公民破1亿。对，哎哎。哦，专业的来了，专业的来了，交给专业的吧。这次小店部这一次，哇，非常的热，小店部，怎么了？这个是中华队国手的实力，走啊！说，这个压轴，太久了，我不会再相信任何抽筋的人了。抽筋都是坏人，抽筋都是坏人。曹佑宁成绩70.5。曹佑宁掷出了70.2的成绩，创立了大会。曹佑宁破了阿昌的记录，新的大会记录出现了。我是觉得可以再更远啊，如果我之后有时间训练，再把那些肌耐力找回来，我觉得可以丢更远，而且我也想突破自己。接下来要登场的是潘君伦选手，哇塞，加油！大会参考成绩是1.93，哇，1.9，走走走，毕竟5米哦。潘君伦。最后那一跳有把身体带动上去，哇哦！他有在空中停留的感觉，有，他那个速度感、飞跃感，还有在空中滞留的时间，5.30，张景湖又回来了吗？5.30，6.66，哎。5.30，还差停壶啦，还差停壶一点，停壶。好，接下来是两大热门人选林靖伦跟曹佑宁两个压轴喽。太难选了。是选谁好像对方都会很有优势的感觉，整体女生也其实也还不错，应该也会有可能会超越前面的学姐嘛，就是蛮可怕的。好球，小春，小春的，这边在夹击中，哇，反抗快，截住了，我觉得好多人都好强哦，我看完更不知道怎么选。曹颖啊，小时候就可以跟他一起连线，在棒球那一块。当然是才子，我觉得有认识的感觉差很多。我不想跟靖伦当队友，我就想要跟这种人比赛。选秀的时候大家又被拆开了，已经有感情了。你要被我们分家？要讲什么？要讲再见吗？尊重再见。不要。前几名的能力都，我觉得都蛮接近。我的状元跟你的状元会是同一个人。